最硬开箱。第一双鞋，哎，是一双巴特勒一代黑八配色，这个绿色就非常的讽刺了。中国行北京站那天啊，7月16号那天发售，够不够黑八？再看第二双，还是一双巴特勒的皮衣，熟悉迈阿密热火的球迷到了城市版。这双鞋的发售时间是巴特勒中国行太原站那天啊，7月18号，够不够城市？第三双鞋还是一双吉米巴特勒的皮衣，硬汉配色，够不够硬汉？7月18号，也就是巴特勒中国行西安站那天发售。第四双球鞋还是一双吉米巴特勒的皮衣，巴特勒里程碑配色，够不够里程碑？这双鞋发售时间是7月20号，也就是巴特勒中国行重庆站的那天发售。哎，还是巴特勒的皮衣，竹灰配色，黑金啊。如果你了解李宁啊，包括韦德之道系列，你就知道竹灰的意义啊。黑金还是经典的啊，这是追逐冠军的一双配色。那发售时间是在巴特勒中国行广州站那天啊，7月23号，够不够竹灰？最后一双鞋就有悬念了，到底是什么鞋呢？哎，还是巴特勒的，就这么巧，巴特勒一代竹灰配色白金。我操，这白金配色可以啊！这双鞋的发售时间是7月24号，也就是巴特勒中国行香港站那天啊，这跟黑金一搭是吧？够不够白金？你就说够不够硬？中国行见。